尼日利亚奈拉汇价在2016年剩余月份以及2017年初都会继续承压，预计年底汇率可能会达到350周遭。尼日利亚经济增长出现明显放缓，这主要是由于近期货币奈拉大幅贬值了约30%。那么您对该货币在2016年剩余月份的走势有何预期呢？当前尼日利亚经济看起来相当的糟糕。我认为我们首先需要了解奈拉会大幅贬值的原因。毫无疑问，这主要是由于原油价格自2014年显著降低引起的，以至于石油经济为主导的该国外汇进账大量减少，继而给本国货币带来了极大的下行压力。迄今为止，奈拉的贬值幅度也达到了35%左右。此外，该货币的前景也并不令人看好。我们看到，昨天央行决定上调利率，以控制猛增的通胀，而这是因为进口增加，外储消耗过快所引起的。很遗憾，调控并不能够控制住货币的贬值，除非我们能够看到有足够量的外汇进入。由于市场信心低迷，出口换汇看起来比较难以实现。综上所述，尼日利亚奈拉汇价在2016年剩余月份以及2017年初都会继续承压，预计年底汇率有可能会达到350周遭。您刚才介绍了尼日利亚经济的困境，现在让我们来谈一下肯尼亚。肯尼亚最近季度经济增长率达到5.9%，这主要是受到旅游业的推动。那么您认为这样的经济增长是否能够持续？还有，这是否是该国经济状况的真实反应呢？是的，我认为肯尼亚的经济结构不同于尼日利亚，这要比后者更多样化，并不是依赖于单一的商品资源。我们看到肯尼亚的旅游业现在正在恢复当中，这也促进了经济活性的提升。与此同时，受良好天气条件的提振，我们看到农业发展积极，这将有助于农产品增长。建筑业表现虽然不是特别优异，但是也在上升，预计这将能够促进实际 GDP 数据的增长。综上所述，我更看好肯尼亚经济的前景，估计今年的增速能够达到6%，甚至明年选举年也能够实现这个增长水平。这对于商业领域来说，不失为很好的投资机会。加纳的经济模式与尼日利亚非常相似，这也是一个严重依赖石油出口的国家，而且该国通胀率高达18.4%。那么这个国家的经济现状如何呢？您能否介绍一下？好的，我认为加纳的经济正在复苏的进程中，这主要是由于自去年以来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援助，而在这之前情况确实很不妙。先前加纳货币大幅贬值大约30%，国内经济活性十分疲软。但是由于在国际基金组织监督下的改革进展顺利，加纳经济正在复苏之中。我们看到财务支出在减少，通胀率缓慢下降，但目前所处的水平仍然十分高。这也正是加拿央行目前仍然维持紧缩货币政策的原因。他们只有这么做，才能够破解当前充满挑战的经济困境。综上所述，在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干涉下，以及外部资金的援助，此外还有加纳政府本身的改革计划，
我们有希望看到该国经济在不久的将来得到改善。虽然今年十一月份，加纳即将会进行选举，但是我仍然认为经济政策会得以延续下去。非常感谢您在线加入我们，并分享了宝贵的意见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更多精彩敬请关注杜高斯贝电视。再见。